은혜 받으실 하나님의 말씀은 창세기 3장 21절에서 22절까지입니다. 여호와 하나님이 아담과 그 아내를 위하여 가죽옷을 지어 입히시니라. 여호와 하나님이 가라사대 보라 이 사람이 선악을 아는 일에 우리 중 하나같이 되었으니 그가 그 손을 들어 생명나무 실과도 따먹고 영생할까 하노라 하시고 당자님의 영상 설교 창세기 강해를 들으시겠습니다. 一起来听主任牧师的领向正道创世纪讲解第81讲。亲爱的各位圣徒，全世界以及全国之教会的圣徒们、之圣殿的圣徒们，全世界通过因靠网做礼拜的全体圣徒，收看之间的各位观众。父神给将要离开伊甸园的亚当和夏娃用皮子做衣服给他们穿。这用皮子做的衣服是父神的爱的关怀，对亚当来说是恩典的绳索，得救的绳索。父神向为了接受人类耕作而离开伊甸园的亚当和夏娃赐给了如此的爱的凭证。此后，父神向亚当的后裔也在每个时代都显出爱的凭证。父神向将要离开伊甸园的亚当和夏娃所赐的爱的凭证就是第一，即使以色列犯罪背弃了神，神也没有离弃以色列，仿佛神在单恋一样，通过先知们继续向以色列传递爱的信息。那其中给大家说几处圣经章节，首先在以赛亚书49章15到16节说：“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子？既会有忘记的，我却不忘记你。看哪，我将你铭刻在我掌上。你的强名常在我眼前。”耶利米书31章3节说：“50耶和华向以色列显现，我以永远的爱爱你，因此我以慈爱吸引你。”在耶利米书31章20节说，耶和华说：“以法莲，也就是说北以色列，是我的爱子吗？是可喜悦的孩子吗？我每逢责备他，仍生顾念他，所以我的心常恋慕他，我必要怜悯他。”在何西阿书11章1节说：“以色列年幼的时候，我爱他，就从埃及召出我的儿子来。”何西阿书11章4节：“我用慈绳爱索牵引他们，我带他们如人放松牛的两腮甲板，把粮食放在他们面前。”神不是只爱以色列百姓，也怜恤外邦人，甚至向以色列的敌国亚述的百姓也彰显了神的爱。就是在约拿书4章11节，神说：“何况这尼尼微大城，尼尼微是亚述的首都，其中不能分辨左手右手的有12万多人，是在说外邦人，并有许多牲畜。我岂能不爱惜呢？”我们的主耶稣也知道父神有多么爱以色列百姓。在马太福音23章37节说：“耶路撒冷啊，耶路撒冷啊，你常杀害先知，又用石头打死那奉差遣到你这里来的人。我多次愿你聚集你的儿女，好像母鸡把小鸡聚集在翅膀底下，只是你们不愿意。” 우리 성도님들도 또 그렇습니다. 우리 하나님은 얼마나 여러분들을 사랑하시고 我们圣徒们也如此。我们的神有多么爱各位，为了让大家得救，
呼召了大家，并且这种信心还彰显神迹启示全能的做工。但是还有不信而丝毫领悟不到神的做工的人，是为着急，领悟不到自己现在是否能得救进天国。圣徒们得到父神的爱的凭证了吗？父神向所有人类赐予了大而确切的爱的凭证。在罗马书5章8节说：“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在此向我们显明了。”也就是说，神有多么爱我和大家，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耶稣作为挽回祭献上，就是为了拆毁神与我们之间建立的最强，作为挽回祭献上。手脚被钉，头戴荆棘冠冕，肋旁被枪扎，流出水和血。如此牺牲自己的独生爱子，这样爱我们，这就是神爱我们的凭证，说明神有多么爱我们。这祭坛也是一样，父神非常爱着祭坛。 얼마나 사랑하세요? 저 지금까지 그 많은 기사와 표적과 권능으로 함께 오지 않았습니까? 하나님이 제다 내리시는 얼마나 많은 기사, 표적, 권능들이 있습니까? 그래서 얼만큼이 제다를 사랑하시는가를 父神有多么爱着祭坛，显明出来。爱我与大家的凭证，就是将耶稣基督自己的儿子献为挽回祭，拆毁神与我们之间的最强。这就是神有多么爱我们的爱的凭证。그 이상 증표가 어디 있습니까? 그 이상 증표가 어디 있어요? 没有比这更大的凭证了，更确切的凭证了。有谁能把自己的儿子、自己所爱的儿子当作牺牲的祭物，而且那是为了罪人、为了恶人引导之得救之路呢？在2000多年前，以救世主来到这地上的耶稣，就是父神对我们的爱的凭证。圣灵在不断地向我们显现父神的大爱。 在罗马书5章5节说：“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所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心里。” 这是父神通过赐给我们的圣灵，将神的爱 你浇灌在我们心中的意思。其实父神真是向人们施予了受之有愧的大爱。更何况我们万民的圣徒们，2010年得蒙了无法想象的大恩宠。圣徒们都是从父与主那里得到爱的凭证的有福的圣徒。 直到主再临的那日为止，对主的爱不但不能冷淡，要更加火热。我们得到了世上任何处也不能得到，与什么也不能换的那慈爱。奉主的圣名，祝愿大家都能靠着那慈爱而更加充满。 亲爱的各位圣徒，现在看主题经文22节，耶和华神说：“那人已经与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现在恐怕他伸手又摘生命树的果子吃，就永远活着。” 在此说耶和华神说。 然后后面呢，还有已经与我们相似的表现，以此我们就能够知道，当时不是父神独自所在。
当然有好几处就是有这样的记录，就是圣子、圣灵、神一同商议关于亚当的事情，所以使用了我们这个表现，神、我们与我们。父神很清楚地知晓，以亚当犯罪的代价，在公义当中要受怎样的处罚，但并不是立即把亚当从伊甸园逐到地球。是三位一体的神一同在此深思熟虑后所下的决定。像这样，三位一体的神拥有能理解人心的人性的一面。当然也拥有绝对的神性，并且三位一体的神时常一同做工，不是其中的一位独自进行。三位一体的神不是只有外形从原本之神那里分离出三位，是当于内涵物的全能、神性、人性也一同分离出来。当然是按照各自所担当的使命，神性和人性的比例稍稍有点差异。圣子神比圣灵神在神性方面比人性方面呢体现得更强一些，这也意味着圣灵要比圣子神在人性方面体现得更为强一些。圣子神与圣灵作为神的儿子，与父神的位格不同。但是父神把圣子神和圣灵作为同等的神的本体来对待。举一个例子来说明，如果大家是一个公司的总裁，有2个儿子，这2个儿子长大成人，也积累了许多经验，到了能够一同经营公司的年龄，很快2个儿子也成了经营公司的理事会的一员。这时公司也发生了一件重要的事情，公司老总会召集理事会的成员，向他们问他们的意见。如果大家是那位公司老总，能够像代理事会的成员一样来同等的对待2个儿子吗？若想真心的同等对待他们，即使他们提出与大家不同的意见，也要能够倾听他们的意见，不会说他们是我的儿子，要随从我的意见，这样希望他们无条件的支持自己吧，因为他们的意见也有可能对，所以呢要尊重他们的意见。我们的父神对于圣子、圣灵神也是以原本之神的本体来同等的对待，即使位格不同，也没有区别对待。这不是说三位一体的神对于某种事情曾有过不同意见的意思。圣父、圣子、圣灵神在所有的事上意见都是一致的。三位在善与爱、公义当中是心意合一。因此，耶稣在被抓之前向父神献上这样的祷告。约翰福音17章11节说：“从今以后，我不在世上，他们却在世上，我往你那里去。”圣父啊，求你因你所赐给我的名保守他们，叫他们合而为一，像我们一样。在这里，他们在狭义上指的是当时留下来的耶稣的门徒，在广义上指的是信耶稣基督成为神的儿女的所有圣徒。耶稣恳切的祷告，如同三位一体的神是合而为一，希望神的儿女也能与神合而为一。神是灵，所以只要作为神儿女的大家成就属灵之心，就能够与神合而为一。根据成就了多少灵心，也就是说，因为神是灵，根据成就灵心的程度，
证明效法了多少神？因为神是圣洁的，只要作为神的儿女的大家成为圣洁就可以了。因为神是完全的，所以我们也要完全。神是圣洁的，所以我们也要圣洁。这就是效法神的儿女的样子。根据进入灵的程度效法神，根据进入全灵的程度效法神。进入全灵填充还要填充1%、2%、100%的时候，才能说是真正的效法神。但那也不是100%，还有下一个阶段。不是在此填充能填充100%，然后还有那下一个阶段。就是这样，要效法父神，总有下一个阶段。在马太福音5章48节，耶稣说：“所以你们要完全像你们的天父完全一样。”请向我们命令，要让我们完全像父神完全一样，让我们也要成为完全。按照大家成就圣洁与完全的程度，能与神合而为一，也能彼此合而为一。如果对方脱离了真理，也为了成就和睦而配合对方，这就不是在真理里合而为一。要因对方和自己都在真理中而自然的合而为一，要在真理里面合一。圣经里面对儿女们、对父母们也说，要在主里面，一切都是在主里面，要在主里面教训儿女。夫妻之间的关系也是一样，家族之间的爱也是一样。如果是不在主里面，是在主外面，那都是属肉的。那些属肉的呢，就要断绝，属肉的情感都要断绝。这样的时候才能够进入到主里面，在主里面，属灵的爱才是真实的。三位一体的神本为善，但是他知晓一切。亲爱的圣徒们，到现在为止说明了三位一体的神对亚当的事件而再一次深思熟虑的内容。那时父神说，那人已经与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我们相似，能知道善恶。在这里，那人是指亚当，但是呢，也包括夏娃。因为亚当具有代表性，所以神向亚当所说的话，也同样适用于夏娃。亚当作为起初的人被造，夏娃是用亚当的肢体所造。从父神那里得到权柄和能力的人也是亚当。那么亚当像三位一体的神一样，知道善恶的这话语是什么意思呢？亚当以前只知道善，但是现在呢，是不仅知道善，还知道了恶。在吃善恶果之前只有善，所以只知道善不知道恶是什么。但是在吃善恶果后才知道了恶，所以知道了善恶。三位一体的神本为善，但是也洞察着人内心深处的恶，因此邪灵的世界最终也不能逃脱，终究是不能逃脱神的控制。正如神知晓善与恶一样，亚当从此也知道善与恶了。但是知道善恶的程度有很大的差异。为了有助于理解来说明当时亚当的情况，亚当是用地上的尘土被造后，因父神去入的生气而成了生灵，也就是说成了有灵的活人。生灵是不完全的灵，不是像父神一样神性与人性兼备的存在。
生灵亚当所拥有的人性，也与属肉体之人所拥有的人性有差别。因为在不知道相对性的情况下，只是通过神所教他们的知识所得到的人性而已。虽然亚当拥有属于灵的知识和能力，但是与三位一体的神相比，还只不过是极少的一部分而已。如此的亚当摘吃了善恶果，就开启了对于至今未曾知道的新的世界的眼睛。比如我们学生们在信仰好的父母底下成长，然后进入中学、初中、高中、大学，偶然呢接触世界，或者是说结交了坏朋友。这样的话呢，逐渐进入世俗的东西，那么就会变，以前乖巧、温柔的样子，变成相反的样子。开始认识新的世界，就是对仇敌魔鬼主管的世界产生了兴趣。知道了有与善相反的恶的世界，与真理相反的非真理的世界，但是这样有新的认识的本身并不是罪，甚至踏进了与善相反的恶的世界，与真理相反的非真理的世界，这才是罪。亚当摘吃了善恶果，就已经踏入了那黑暗的世界，因为成立了没有顺从神话语的分明的罪。因此亚当从是生灵的存在，重新回到属肉体之人的处境。因为我经过这样的过程，所以非常清楚，属肉体之人是没有资格生活在属灵空间的伊甸园。因为用这地上的土所造的，所以回到属肉体的状态，就适合在地上的生活。이에 삼일째 하나님께서는 아담과 하와를 에덴 동산에서 이 땅으로 내려 보내기로 하셨습니다. 이런 의도로 그가 그 손을 들어 생명나무 실과도 따먹고 영생할까 하노라 以这种意图说，现在恐怕他伸手又摘生命树的果子吃，就永远活着。当然，这话语也在告诉我们生命树的果子的效能。即使摘吃了善恶果，如果摘吃生命树的果子，也会永生。为了阻止摘吃生命树的果子，第二层天呢，有黑暗的世界，也有伊甸园，所以呢，让把守打猎，把守东边生命树的道路。为什么要把守呢？因为神赐给亚当权柄能力，能够支配治理征服。让他把守东边，把守伊甸园。因为仇敌魔鬼在第二层天的黑暗的世界掌权，所以为了不让仇敌魔鬼趁机而入，所以赐给这样的权能来把守。如不把守，仇敌魔鬼吃了生命树的果子也会永生，所以呢，让把守生命树的果子。即使是犯罪的亚当，若是吃了生命树的果子，就会永生。用现在的这话语下的结论就是，不得不把沦落为属肉之人的亚当赶出伊甸园。内含着亚当不能在伊甸园享受永生，要到属肉的世界，按照属肉的秩序生活，要面
面对死的意思。因为是用尘土所造，所以呢还要归于尘土。所以之后神就做了打发亚当和夏娃的准备。那么这就是亚当的结局吗？不是的。父神知道亚当即使在属肉的世界生活，结果也会悔改而得救。是神所创造的人类的始祖，下地狱怎么能行呢？所以呢，神是能够让亚当得救的。那么亚当就能在比伊甸园的层次高的天国享受永生。这样接受人类耕作的亚当，拥有了在伊甸园生活时不同的另一种人性。在伊甸园时的有灵的活人亚当所拥有的人性是知识上知道的人性，现在是通过相对性的体验学到了用全身心亲身感受的人性。有这样的差异，例如感受过悲伤的人与没有感受过悲伤的人对喜乐的感觉是不同的。这个地上深深感受过悲伤的人，还有没有感受过悲伤痛苦的人，在富足的家庭出生，也没有经历过这些贫穷，还有悲伤。那么跟体验到经历过这些悲伤贫穷的人来相比是不同的。那么到了天国会如何呢？没有体验过悲伤的人，还有体验过悲伤的人，谁会更加感到幸福呢？当然是体验过的人。悲伤也要体验，喜乐也要体验。如果在这地上没有体验过这些，去了天国，那么也不知道什么是悲伤痛苦，所以呢，对喜乐呢也没有太大的那种感受。那么在这来到这地上，当然呢要体验喜乐、悲伤，要体验这相对性，是有差异的。根据体验的有多么深，是有差异的，就会知道喜乐是什么，悲伤又是什么，也知道爱是什么，恨又是什么。幸福也是当经历苦难的人所感受到的幸福，还有没有任何苦难而生活的人感受的这幸福呢？深度和浓度是有差异的。那么三位一体神的人性如何呢？与属肉之人所拥有的人性比较一下，神的人性是属于神性的属灵的人性，人的人性可以说是属肉的人性，是有一些难吧，但是希望大家能够好的理解。神的人性是在完全分辨善与恶当中只行善的人性。神的人性的层面是能完全的分辨善与恶，而且是只行善的人性层面。相反，属肉的人所固有的人性，是因不具备完全辨别善恶的能力，受自己的感觉和情绪所支配和操控。善有4阶段，要达到4阶段的善还很深奥。善进入善的2阶段的人也很了不起，在外邦人来看的话呢，善的1阶段、2阶段也是很了不起的，但是在神的这一边来看的话呢，还不是，至少呢要进入善的3阶段和4阶段。那么善的1阶段和2阶段呢，也是很了不起了。不知道属灵的世界也是一样，不知道属灵的世界的人怎么能够说是分辨灵呢？怎么能够谈论属灵的世界呢？因为不知道，根本不知道属灵的世界，不知道灵是什么，还
论断定罪。 사랑을 예로 들어보겠습니다. 以爱来举个例子，因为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了我们。 이런 사랑은 사랑 중에 최고의 这爱是爱中的至上的 아주 爱， 깊이는 是 최고의 非 사랑. 常深厚的至上的爱， 자신의 모든 做 것을 到了付 내어주시는 出自己 사랑의 一切的 극치를 至高的爱。 보여주셨지요. 이처럼 영적인 属肉之人 하나님의 的爱， 사랑과 却与如此 상반되게 的属灵 사람들은 之 육적인 사랑을 神的 합니다. 爱相反。 이 사랑 해도 就是再怎么说 영적인 爱 사랑과 爱， 육적인 那么 사랑은 属灵的爱和属肉的爱是相 더군다나 反的。 하나님의 何 사랑과 况神的爱 육적인 和 아무리 사랑이 깊어도 属肉的爱，属肉的爱再怎么深，也是 육적인 어떤 算不 사랑을 得什么。 비유해서 설교하면 안 되고요. 所以呢，不能把爱比喻为这属肉的，用属肉的爱来比较来正道。那爱怎么能够跟神的爱相比较呢？那样的例子很多。以前我小时候看的一本小说，好像是法国，夫妻间的感情呢是非常深厚。 굉장히 아내가 남편을 사랑하고 妻子非常爱丈夫。 그런데 어느 때인가 남편이 돈으로 속인 거야. 그걸 속은 걸 안 丈夫呢用钱骗了妻子，妻子呢知道丈夫欺骗了自己，所以呢就背弃了那份爱， 떠나버리죠. 就说你不爱我，就离开了。那么那妻子爱丈夫的爱是什么呢？ 남편이 돈으로 속였다고 因为 해서 丈夫用钱来欺骗了自己， 사랑하면서 떠났으니 그러면 就 정말 离开了丈夫。 사랑입니까? 那么这是真正的爱吗？ 예, 육적인 사랑은 그런단 말이에요. 属肉的爱就是那样。即使说爱得很深，也不能以属肉的爱来说是爱。 영적인 사랑만 只有属灵的爱才是真正的爱。 예, 악이 없는 흠이 없는 티가 없는 是没有恶、没有瑕 그러니까 疵的 편질되는 사랑이 爱， 아니고 不是腐 편질되지 않는 朽 사랑. 发臭的变质 어떤 的爱， 경우에도 是不 편질되지 变质的 않는 爱， 사랑. 在任何情况下也不变质的爱。 여러분도 하나님의 깊은 如 그런 果大家 사랑을 了解 아시게 神的 되면 深奥的爱， 절대로 하나님 就 두려워하지 绝 않습니다. 对不会惧怕神， 사랑이신 거 아니에요. 因为知道神是爱， 절대로 하나님을 所以 두려워하지 是 않아요. 不 그 会 대신 惧怕神的。 절대로 죄는 지을 수 없는 거예요. 当然呢， 요한일서 也绝对 말한 不会 대로 犯罪的。 절대로 죄를 지을 수가 없는 거예요. 그러니까 절대로 하나님을 두려워하지 않죠. 是 하나님을 绝对不会 사랑하는 犯罪的，所以呢，也不会惧怕神， 하나님이 因为 우리를 知道神的 저버리시는 爱， 분은 결코 知 아닙니다. 道神是绝对不会 하나님이 离弃 우리를 我们， 외면하시고 神不会掩灭我 우리가 한두 们， 번 잘못했다고 不会说我们做错了一 넌 两次 몰라 就说我不认识你。 문제는 우리 인간편에서 问题 하나님을 是 저버리고 我们人类 하나님을 背弃神， 떠나는 掩面是 것이고 离开神。 하나님을 爱与 대적하는 神为敌的仇 원수마귀를 敌魔鬼 사랑하고 ，顺从仇敌 원수마귀 魔鬼。 순종해 가는 거지. 하나님이 우리를 神不会先背 우리 弃， 사랑 주신 사랑을 치유 하나님 편에 我们的 저버리는 법은 없다 이 말이에요. 그런 아버지의 깊은 如果了解 사랑을 父神的 한다고 深奥的 하면 爱， 절대로 就绝 죄를 对 지을 不 수가 会 없는 犯罪， 악을 행할 수 也不 없는 能行恶， 그러니까 하나님 두렵지 所以不 않죠. 会惧怕神， 말씀대로 사니까. 因为按照话语生活，活在光明当中， 이런 这样的 삶이야말로 生活 참으로 才 행복하고 是真正的幸福， 행복하고 행복한 겁니다. 是非常幸福的。 여러분 성도님 이제 이런 有许多圣徒 사랑으로 们 많이들 如此 들으시니까 爱神， 이런 설교하기도 편하고 所以呢 여러분 ， 이해하기도 现在我这样 참 正道呢也 편하잖아요. 很轻松，大家呢也很容易能够理解。 옛날에 以 개척 前 때는요. 呢，在开拓当时， 제가 例如 이제 생각에 대해 我 생각을 讲 설교합니다. 关于这个意念的 사람이 正 무엇을 道， 보고도 看 생각을 什么 하려고도 생각이 안 想往 된다. 下继续想呢，也是想不起来， 어떤 비진리나 무엇은 就是想想非 생각하려고도 真 안 理 된다. 也不行，想不起来。 생각하려고도 안 돼. 사람들은 이게 생각 안 人 하려고 们呢 하면 不 더 想去 되는데 想，却总是浮现。 안 하면 좋겠는데 남 미워하는 거 안 不 미워했으면 想就好了， 좋겠고 不恨就 시기 好 질투 了， 안 했으면 좋겠고 不 한데 想猜忌 안 嫉 하려고 妒 하면 더 ，这 나오는데 总是 더 更 시기 加 질투가 돼. 浮 더 现， 미워지고 음욕 간음 안 하면 更加 얼마나 猜忌嫉 좋아. 妒， 여자 更加 보면 恨， 음욕이 생기고 간음기가 更产 생기고 生 남자 淫念。 보면 또 그렇게 생기는 여자들. 看到女人就产生淫念， 그렇죠 还有看到男人就产生淫念的女人，是多么痛苦呢？
但是现在有许多进入灵的人，现在呢会体验这些，进入灵就真的不产生那样的意念、淫念、恨心、猜忌、嫉妒都没有，都消失了。所以呢，过信仰生活是很幸福的、喜乐。当这样进入灵之后，以前有过的这些猜忌、嫉妒、恨心、奸淫、淫念等等，这些就是想浮现也都想不起来，浮现不起来。要想起来呢，又会马上就会忘记。在以前1982年度我开拓教会的时候，如果讲这些内容的话呢，圣徒们是不能理解。那时候我还是传道师，在读神学的时候，我也是行全能的时候呢，他们不能否认，但是不能理解。即使再怎么吵，只要我不想听，就听不到声音。即使有再怎么难闻的味儿，只要我不想去闻，就感觉不到味儿。那时候呢，我也说到了时候，我说这些话呢，你们都会理解的。也就是说，进入灵的时候，进入全灵的时候，能够理解我所说的话。所以呢，要进入才知道要进入灵，要知道是灵的世界，才能够谈论灵。没有进入灵，还在肉体当中却论断定罪，根本不知道有属灵的世界，也没有体验到。所以呢，就开始这论断定罪。我在不知道作为主仆的时候，那时候被呼召为主仆，然后呢，我就是在祈求父神，再次赐给我声音。如果是呼召我为主仆，再次赐给我声音，让我能够听到声音。我那时候呢，有几个月时间就是彷徨。我是到首尔周边的祷告处，然后在神面前祈求，再赐我声音。如果是呼召我为主仆，求父神再赐我神的声音，告诉我。我为什么做那样的祷告呢？为什么没有马上就阿门呢？因为那时候我已经没有什么记忆力的状态，而且呢，年纪呢也是都快到都40岁了，读神学也是那样，以前学过的内容也都忘了，英语也都忘记了。那时候呢，我是非常暗淡，没有记忆力，所以呢，我为了确认神是否真的呼召我为主仆，然后呢，如果呼召我为主仆是神的旨意，求父神让我再听到您的声音，我就这样祷告。但是呢，前天就是我下山，然后就是周六那一天，牧师呢找到我，说让我在主日就是做代祷，因为我是刚从山上下来做祷告，然后下来就是为听父神的声音祈求。但是那时候呢，牧师来找我，让我做代祷。我就跟牧师说，牧师，我现在真的是不能做代祷的情况，对不起，我没有做代祷的自信，这次呢就别让我做代祷了。对我来说呢，几乎没有那样的事情。这是第二次有那样的事情。初信徒的时候，什么也不知道。那时候呢，让我当主日教师，我也不知道，我也不懂圣经，还让我做主日教师，我没有自信，所以呢，那时候我也是推迟了牧师。以前我有讲过，因这事件呢，我好久都没有得到方言，悔改之后呢，才领受到方言。我给先给大家这样讲过，所以这是第二次，就是让我别让我做代祷，我就这样跟牧师说，牧师呢不允许，说你还是要过来祷告，我很着急。是我的情况呢是不能做祷告的情况。那天晚上是关店铺的门是11点50分左右，那时候做祷告的时候呢，就是把椅子都给整理之后呢，我们就是铺个席子，跟祷告院长在那里做彻夜祷告。孩子们呢进入地板炕，到那地板屋到那边呢睡觉，我们呢就是要铺席子，然后彻夜祷告。在这样的情况下做祷告，
是呼求祷告。那时候是到了凌晨1点来钟。我再次听到父神的声音。天门打开，那是店铺天棚漏个洞，还是夜晚？天棚漏个洞，就是真的就像是漏个洞一样，不是真的就是漏洞，就是我能够这样看到，就感觉像天棚漏一个洞一样。看到了，就是天门打开，我听到了神的声音。主的声音呢，我是经常听，然后说要让我看圣经几章几节就祷告。但是听神的声音呢，那时候是第2次。原来神的声音是这样，是非常清澈洪亮。那个声音呢，我到现在呢也不能忘记。就是这样，我与神交通。祷告院院长呢在旁边做祷告。祷告院长呢他没有听到任何声音，但是呢他说他能够知道是我与神在交通当中，在听神的声音，因为同样的领到那种感动，用光来。同样的被是被围绕着，所以我的心呢，就像是要漂浮起来、要飞起来一样，像是要穿透了这屋顶。我就想啊，原来被提的时候应该是这样，就让我们来的时候，我们就会轻松的、非常轻飘飘的会飞起来一样，就是感觉不到身体的重量，非常轻飘的感觉。所以几个月来，我苦恼的那事情瞬间就消失了，因为得到了圣灵感动、感化、充满，所以那么幸福。然后到了早晨，我呢，因为跟牧师已经说了不要就是让我做祷告，但是呢那一天早晨我就怕牧师呢真的是不让我做代祷，我就是很想做代祷，心里燃烧起来，我想我一定要做代祷。然后那一天呢，我去教会去的是比以往还要早一些。坐在这前面，我就怕牧师是不是真的是换了别人做代祷，我还在担心。但是呢，牧师没有换别人祷，所以我做了代祷。做代祷的时候，我也不能控制我的嘴唇，就是在圣徒面前呢，代祷的内容就是责备的话。那时候我算得了什么呢？还有牧师在，还有传道时，我只是执事的时候。但是呢，在做代祷的时候呢，我就是责备圣徒们，还有劝士们。我说这些偷盗的人呐，这些盗贼，我就是这样说。偷盗1/10的人，代表祷告做15分钟，我还是第一次。正道时间也没有多长，但是呢，我也忘记了，无法控制我的嘴，我全身都是发抖，无法控制，不断的流出这样的话，在感动当中。代祷结束之后，我回到座位，我也不能看前面，我也不能看后面，只是低下头来，然后等礼拜都结束了，通知都结束之后，那时候我感到很不好意思，很羞愧。然后牧师呢，礼拜结束之后就下来就跟我握手说：“执事啊，我真的很蒙恩典，受感动了。”然后呢，圣徒们呢，也是到我面前来到我旁边，就是说：“执事啊，真的受感动了，非常蒙恩典。”我呢，连头都抬不起来。就是这样，受到圣灵的感动的时候呢，是无法控制的。神来主管舌头，主管嘴唇。祷告呢，也是在感动当中先生的祷告。说是爱某个人，但是只要不合乎自己的利益就恨对方，这就是属肉的爱。不能恒久忍耐，还生气，根据自己的情绪时而喜欢，时而讨厌。这是什么？
爱呢？爱呢要不变，怎么能够说喜欢又讨厌又恨？两个人是非常相爱，然后谈恋爱、结婚，结婚过了没几年就要说离婚，要分居。那怎么能够说是爱呢？就算是在任何情况下，如果是我因着爱结了婚，那么就不要说我们离婚吧这样的话，不要说我们分居吧这样的话，也不要说。这怎么能够说是爱呢？如果真正爱的话呢，就不能说我们离婚吧，我们分居吧。主婚人也是说要白头偕老，要这样一条心，互相依靠，互相信赖。我呢非常感谢。我结婚这么多年来，虽然跟结婚时间长的人相比还是不够，但是我到现在不管怎么样呢，我没有说过一次我们离婚吧这样的话，也没有想过，也没有说分居吧这样的话。无论如何呢，我就是想理解、想饶恕、想配合对方，就算是与自己的想法不符合，也不符合自己的教养道这一切，我也是努力的这样生活，也没有说我们离婚吧。我也没有过说想要离婚的这样的念头想法都没有。我呢是在做这个属灵的爱，我没有改变，我的爱是没有变过。在父神面前呢也是时常感谢。为了满足自己的情欲而难为对方，这就是属肉之人的爱。但是神说我们也能拥有神所拥有的属灵的人性，神所拥有的属灵的人性我们也能够拥有。彼得后书1章4节说，因此他已将又宝贵又极大的应许赐给我们，叫我们既脱离世上从情欲来的败坏，就得与神的性情有份。得与神的性情有份。如果大家离弃属肉的属性，成就了灵性，那么就是与神的性情有份。这是神的旨意，神让我们这样。若是你们参与了与神的这个性情有份，那么是不行的。我们父神没有这么说过，时常让我们效法父神。我是完全，如我是完全一样，你们也要完全；我是圣洁的，你们也要圣洁。父神时常是这样说，在圣经旧约和新约都是在这样教导我们，告诉我们。人性要改变为属灵的人性，能够接近神的人性。当然，越接近越好，这是父神的旨意。神的儿女们，神们愿意神的儿女效法他，不是会说你们不能效法我，你们是属肉的人。神会这样说吗？不会的。神连将他的独生爱子都赐给我们，所以呢，我们要效法神。我们越是效法神，神会越高兴，要更加效法神10%、20%、30%、40%、50%，就是这样。效法的越多，我们父神就更加喜乐。那么进入灵之后，还要100%的效法，进入全灵还要更加效法，进入全灵的也有100%。那么那就结束了吗？不是，那不是尽头。进入全灵之后，还要一点一点的填充1%、2%，然后呢，要100%的这样去效法神。如果能够这样的效法神的话呢，就像亚伯拉罕、像以利亚、像以诺、像摩西一样。并不只是有这样的长处，有这样的赐愿。
所以到那个阶段的话呢，就是效法了神，效法了很多的神。但是呢，那还不是全部。还有更深层的属灵的境界。那时候呢，父神就会说要归于无，全人呢也要归于无。那个境界呢是非常深奥的。神呢不会向任何人都这样要求的，是非常不容易的，要经受很多的熬炼，要战胜所有的熬炼。如果进入这样的境界的话呢，是非常幸福的，真的是非常幸福。就算是犯了很大的罪的人，也是想让他能够得救，就算是给教会带来很大的损失的人呢，也是想让他们能够得救，是这样的心。要进入这样，如果是进入这样的境界的话呢，是非常幸福的。如果进入这样的境界，那么就会知道神的更深层的爱，因为亚伯拉罕知道了我们父神的这样的爱，所以呢，在神要审判所多玛和蛾摩拉的时候呢，屡次向神面前祷告祈求，得到应允。50人、45人、40人，不是任何人都能够在神面前这样祈求祷告的，因为亚伯拉罕知道了神的这样深奥的爱，所以能够献上如此的祷告。我也是那样的，因为我知道神的深奥的爱，所以呢，真的是无法理解的事情呢，我也是祷告，凭着公义得到应允，我也是这样做的。即便如此，不能拥有与神同样的人性。因为神拥有兼备完全之神性的人性，从完全的神性中折射出完整的人性，从完整的人性中彰显出完全的神性。因为人是不能拥有完全的神性，所以人性也不能跟神一样，但是根据心灵成就灵的程度，能得到属于神的神性。根据得到神性的程度，人性也会有所不同。大家好好查考四福音书里面所记录的耶稣的样子，就能理解神的神性和人性。神彰显惊人的全能，却不炫耀；不能容忍不义，却温柔。信心的先知们中，以利亚、以诺、亚伯拉罕、摩西就充满了属于神的神性和人性的层面。因此，以利亚活着被提，以诺在这地上也与神同行。亚伯拉罕被称为神的朋友，摩西与神像是朋友一样说话，这样的境界是非常深长的境界。但是呢，大家也没有说大家是不能进入的。圣经里所记录的呢，都是能够成就的。如果进入这个境界，父神会非常的喜悦。如果达到亚伯拉罕的信心，父神会不喜悦吗？如果成就了像摩西一样的信心，以利亚的信心，那么神不会喜悦吗？会非常喜悦的。那么神说，摩西一个人不跟这出埃及的1000人来换，不跟这出埃及的所有的人换摩西一个人。那么我们父神的心，我们要理解为什么我们父神说出埃及的那么多的百姓也不与摩西这一个人换。也就是说，我们父神是非常珍惜属灵之人、全灵之人，所以呢，能够得到父神的爱，全灵之人，然后呢是属灵的人。所以呢，不跟100个人、1000个人来换的。神是视为非常宝贵。按照神的话语无条件的顺从，
该离弃的都离弃。神说要重用成为这样的大器皿，要阿门和顺从。期待在各位当中也能出现许多成就全灵而完全能与神的性情有份的人。因此，奉主的名祝愿所有圣徒都能进入灵。 말씀을 상고하시며 통성으로 기도하겠습니다. 사랑과 은혜가 풍성하신 아버지 하나님, 아담과 하와에게 가지고서 지어 입히시는 아버지의 사랑을 깨달으며 또 우리가 선악을 알게 하는 나무를 따먹으로 인해서 이제는 영생을 구하느라 또 선악을 알게 하는 나무를 아버지께서 또 그런 섭리 가운데 또 막으셨던 모든 것들을 보면서 아버지의 더 섭리한 뜻을 깨달으며 우리의 사랑을 깨달을 수가 있습니다. 우리가 아버지 사랑하여서 더 충만하게 달려갈 수 있는 만민 성도들에게 도와주옵소서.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 이름으로 기도하옵나이다. 아멘. 영상을 통해 준비된 당자님의 환자 기도를 받으시겠습니다. 아프신 분들은 아픈 곳이나 연약한 곳에 손을 얹고 기도받으시고 아프지 않으신 분들은 가슴에 손을 얹고 마음의 소원을 위해 믿음으로 기도받으시기 바랍니다. 할렐루야 전능하신 사랑의 아버지 하나님 此刻，求您亲自按手在所有接受祷告的神的儿女之上，按手在通过这些通过烟套网接受祷告的全国全世界的神的儿女们之上，求父超越时空来做工。 是给他们能够相信的信心，击退所有的疑惑势力，去除一切试探和患难，从头到脚用圣灵的火来焚烧所有的神经组织细胞，一切疾病，用原本的光来做工，奉耶稣基督的名，斥责仇敌魔鬼撒旦以及所有疾病并接软弱都退去，光啊！ 所有求父用圣灵的火来焚烧不治、难治之症以及焚烧所有的疾病焚烧净尽，完全恢复健康。求父使胃癌、肺癌、乳腺癌、子宫癌、大肠癌、皮肤癌等各种癌症以及白血病、脑溢血、心脏病。 各种疾病都能够得到医治。艾滋病、白血病、高血压、低血压、心脏病、糖尿病、皮肤病、甲状腺疾病，所有的炎症也得以洁净。 小儿麻痹、中风、关节炎、骨质增生也得以正全，腰痛、头痛、神经痛在内的一切疼痛都消失，癫痫病、自闭症、抑郁症、神经衰弱等所有的疾病都退去，所有的麻痹、瘫痪得以释放，看着要起来行走、跳跃，模糊的视力要看得清楚，听不清的耳朵要听得清楚，瞎子要看见，聋子要听见，哑巴要开口说话。 各种事故后遗症得以洁净，骨折及愈合，烧伤烫伤得以痊愈，火毒全部退去，不留下任何疤痕，求父保守。药物以及毒品中毒。 也得以洁净，彼此的神经细胞复苏，使人也能够复生。赐下怀胎的祝福，赐下怀胎的祝福。奉耶稣基督的名斥责仇敌魔鬼撒旦，空中掌权的恶魔都退去，他的使者也退去。这地上的邪恶的灵、污秽的灵、虚谎诡诈的灵。 挑拨离间的灵、迷惑的灵都退去，松开一切虚末的绳，黑暗退去，把光进入吧。求赐下呼求祷告的能力，赐给离弃自我、成就圣洁的能力。 给他们灵魂兴盛，凡事兴盛。心愿成就，祈求蒙怜悯，加上信心、盼望、爱，成就家庭福音化，保守他们免遭各种事故灾殃。用圣灵的火焰，天兵天使、烛火焰般的眼目看顾保守所有神儿女们的家庭、工作、事业。
학생들에게 지와 명철을 더하시고 공부도 할수있는 뜨거운 마음과 열정도 더하여 주옵소서. 마음과 생각을 세상에 빼앗기지 않도록 지키시고 하나님을 뜨겁게 사랑하는 학생들을 축복하여 주옵소서. 하나님의 자녀들이 먹으나 마시나 입으나 무엇을 하든지 하나님 앞에 영광 돌리는 삶이 되게 축복하여 주시기를 원합니다. 나는 하나님을 만났노라 체험했노라 응답 받았노라 축복 받았노라 간증하는 입술이 되게 역사하여 주옵소서. 아버지 하나님 감사합니다. 홀로 영광 받으옵소서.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의 이름으로 기도하옵나이다. 아멘. 아멘. 涙の中おら